这个27页地方，那比较重要的部分其实可以分成三个区块哦。第一个区块的话呢，哦，就是把所有的目录里面的党名、副党名读取出来哦。所以其实基本上就这三行。所以以后的话，你假设要有个需求，就是要把档案里面的所有的党名、副党名，把它做什么？做取得，并且列出来的话，那大家可以参考这个地方啊。利用的就是这个方法，叫做 OS 点 work。OK，好。那第二部分的话就读档，读档的话就是开那个档，哦，那跟他讲说哪一个档，哦，OK，那因为它是放在串列里面的，所以我们就先把串列里面的第几个档，从零开始嘛，那会先取得三重点 TST，串在后面把它打开 read，哦，然后呢再什么呢？开启那个 O 点 TST 在第一点底下，啊，记得哦，这个地方用 A 模式哦。A 的话是 append 了哈，就是把它附加到档案的下方。那跟 W 模式呢，最大的差别哈，就是 W 是复写，也就是说呢，如果你用 W 的话呢，那最后可能会只剩下最后一个档案而已，其他的呢就被盖过去了哦。所以这个地方特别重要，你千万不能用 W 模式哦，这个可能要特别注意一下哈，一定用 A 模式啊，好。哎，所以哦，基本上啊，档案的使用方法大概不外乎这三种，大概就很够用了。R、W、A，哦，大概这三种，哦。然后呢，最后的话呢，把档案写出去。写出去的时候呢，因为它的档案最后一个部分没有换行，所以补一个换行。那如果你希望档案跟档案后面呢，再增加一个什么空白列，那我又多一个换行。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就可以把所有档案怎么合并在一起了。好，所以输出的话呢，一执行输出就可以在低点底下，好，得到一个叫 O 点 TST 的一个档案。那你会发现呢，它在某一个档案跟档案中间会多一个空白列，哦，中立、南投，哦，有没有？然后台中，哦，有没有？以此类推。所以总共25个档案啊，它就全部瞬间呢就合并在一起。然后另外一个特征就是，什么档案跟档案的中间哈，会多两个换行哦，等于这边一个换行，这边一个换行。那这个是它的一个什么一个，它算是它的一个特征哦。OK，那你想说为什么要需要多两个换行哦？其实我是预伏怎么？预埋伏笔啦，为什么？因为将来我会需要分割，也就如果我没有先做这些动作的话，哦，那我要分割不好分割啊。那你想说怎么分割？很简单嘛，你将来不是哈，前面我们不是有用过一个方法叫 split 就是切割嘛，那你就可以怎么样？用 split 哈切割之后呢，那切割的点在哪里？哎，就是什么？切割的时候给它什么？给它两个换行不就好了？然后它就切，那不就变成什么？把25个档案哦，就通通丢到一个串列里面。那我就直接把串列里面的第一个资料读出来，里面就放三重了嘛，然后再另存成一个档，哎，不就 OK 了吗？哈，所以呢，如果我今天哈 O 点 TST 合并了，我希望呢。把它反推，因为当然工作里面常常会遇到有资料合并之后的话，那我又需要，可能我做的可能是全年的，那我又希望每个月的资料我要再重新再做一遍的话，那我势必就怎么样，又要把它按照月份做分割，又把它分割出去。所以啊，这个地方的话，我们的需求是这样，哎，如果我希望哦，可以帮我把 O 点 TST 再分割出去。有点像这样啊，我们刚刚这个全省邮局地址里面的资料啊，假如说呢，我先把它全部删掉，Ctrl+A，delete，好，里面没有对不对哈？那我希望写一支程式，可以快速的帮我把 O 点 TST 的这个资料，把它快速的再分割到全省邮局地址的这个目录里面哦。啊，我已经写好了，我分割给各位看一下，分割哦，执行有没有？这里面的话呢？25个档案呢，又通通出现了。打开来的话，那刚好又是
三重有没有的资料，然后再来就中立的资料，好，那这个地方的话哈，怎么做？OK，首先第一个啦，当然第一个伏笔是换行两个换行的地方。第二个地方的话哈，就是说，那我将来要存档，比如说我这个 O 点 TST 哈，这个我们放在这个O 点 T 在这里哈。那假如说我切割了，可是问题来了，那我要怎么样将来存档的时候，我的档名应该叫什么？不过还好这个地方刚好哈，我找到一个特征，什么特征？刚好它的这个字哈，从这边数过来，第16个字跟第17个字，刚好可以拿来当档名。哎，特别注意哦，刚好是第这个应该我记得是第16个字，从这边数啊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，这个16，这个17。所以哈，我只要什么抓到它的第16跟第17个字，然后拿来当它的档名存档。其实就可以了哈。那怎么做哦？首先的话，第一个哦，请各位，因为先了解一下原理，我大概要做什么哦。第一个哦，就是把这边全部 delete 掉，Ctrl A。好，那第二个的话，就是把它切割分出来，切割分出来。哎，执行出来了。那我到底做哪些动作？哎，为什么可以哦？首先第一个动作了哈，里面假设我把它先 delete 掉。第一个的话呢，我在低碟一定要先分割好这个，一有这个，那我需要什么？先把这个 O 点 TST 先读起来，读到哪里？读到程式里面。OK，所以你会发现哦，我们第一行写什么？F 等于 Open 低碟底下的这个档案哦，就这个。然后呢，用 R 模式嘛，哦，读起来。第二的话呢，我们再利用 F 点 Read，后面记得哦，加上一个什么？哎，split 就我刚刚讲的，有没有读进来的那个档哦？那我就怎么样把它按照什么呢？它里面的这个档案跟档案的中间反斜线 n，这边有个反斜线 n，所以呢，你是一个两个，也就是说呢，它会按照这个切割，这边切一刀，下面中立，下面又切一刀，有没有？所以这个是第零，这是第一，这是第二。第三、第四，总25个嘛，所以一直到下面应该是到24，有没有中立啊？这个是三重中立，好，底下以此类推。所以呢，我已经切割下来了。假设呢，我们把它 split，那你可以看到哦。假如我把这个切割完的结果哦，我先这边底下先注脚。我如果把它 print 出去的话，那你会发现哦，把它 print。啊，把这个 list 一 print 出来的话，那它里面应该哈，这个 list 一里面的话呢，应该就会得到什么？类似我们全省邮局地址的资料，但是呢，它是放在一个串列里面，这太长了。哦，好，那这个地方的话，你会发现它里面还有换行，换行它会显示出来哦。那假如说我今天呢，已经知分别把它切割了，哦，这个可能资料太多了哈。那切割出来之后的话呢，如果我第二个哈会需要存档，哎，它档名应该叫，所以我假如说呢，我先抓什么？抓三重的那个资料，第零个，这个应该是三重，把它 print 一下，这抓三重的，这三重的部分，好，三重的部分先 print 出来，三重的在这里，这三重。那可是问题哦，我再来还需要什么？需要三重这两个字当档名，那副档名就点 TST 比较简单。哎，所以我要怎么样刚好抓到这两个字哦？所以哦，如果以后哈，你需要的是一个字串里面的某几个字的话，比如说第16跟第17的话，跟各位讲哦，哈，这边有个简单的诀窍，就是呢，可以告诉他说哪一个字开始。到哪一个字结束？OK，哦，所以呢，写的方法是这样啊，你可以讲这个三重里面呢，我要这两个字，所以你可以怎么样？后面再加一个中括弧，
前面的话是哪一个字开始？那特别注意是，这边算过了，这边是第十六。那因为它是零开始，所以特别注意哈，零开始的话，那应该是十五了，哦，因为算第十六嘛，零开始这边就十五哈，十五个字冒号，后面一样的道理，到哪一个字结束？所以呢，这边应该是假设编号是十五，这个应该是十六，那所以的话呢哈。我们应该在哪一个字停下来？不，那没有输出那个，应该是第十七。十七的话，它会取到等于十五、十六，没有十七，十七就 stop 的地方啊。这个跟那个 range 概念呢，其实还蛮像的。那我们来试一下哦，执行一下，那你会发现，哎，刚好就取三重两个字。所以哦，以此类推哦，假如说我将，哎，要什么，中山路邮局好了，如果要这几个字啊，不。我要这几个字好了，三重九零一支好了，那应该什么？哎，这个应该十五、十六、十七、十八、十九、二十二一二二三嘛。OK 哈，所以你这边可以讲二十三，然后二四二五二六二七二八，OK，那就是二九，这边二九停下来。那理论上哦，如果利用这样的方式的话呢？print 你就可以得到这几个字，我们来执行给各位看一下，好，有没有三重九零一支？哎，利用这样的方式哦，那我已经知道说切割的点跟档名，那我再补一个副档名，副档名的话就是再加上串接，所以我刚刚是应该十五把它改回来十五，15, 那到十七停下来，那后面如果要加一个副档名的话，那就是加上。哦，什么呢？点 TST，好，类似像这样执行，哎嘛，三重点 TST，哎，那我是不是可以切割来抓一个，然后把它写到某个档，然后存档的名称就是这一个，然后换下一个存成中立，啊，下一个再存成哪一个啊，县市，OK，哎，那这样不就可以全部都帮我分割出来了吗？哦，所以请各位试试看哦，想一下就是说呢，如何再把 O 点 TST。把它怎么样？重新再分割成25个档案。那画面先还给各位哈，试一下。